一连串的财经消息带您看到，立法院朝野党团今天协商证所税修法，因为针对 IPO， 也就是首次上市上柜公司，要不要课征证所税，朝野有不同立场，而且国民党也有委员不赞成自家版本，因此没有共识。一大早，立法院朝野党团与相关部会官员针对证所税修法参与协商，但最后没有共识。财政部长张胜和不愿回答媒体问题，快步离开。IPO 不是都是很小的企业，不是的，很多都是大企业的子公司，难道不应该交点税吗？因为财政部主张首次上市上柜公司课征证所税，国民党团虽然与财政部同调，但因为国民党多位委员也和民进党台联一样反对课征，因此协商没有结果。费鸿泰说这个是他们党团共识版，完全没有问题。结果今天两个委员进来，包括陈根德以及农民采委都反对国民党现在所谓他们共识版。在野党我们可以折中，也就是说在 IPO 呢暂缓实施呢，然后我们让证所税的修法赶快通过。朝野没有共识，行政部门得回去再研议，周二临时会确定不会把证所税排入议程。新唐人亚的电视林家伟、刘姿莹，台湾台北报道。